OK，代码演示完了之后，我们可以运营一下，试一下效果。运行之前呢，我们首先要改一个地方，就是一个疏漏，就在 callback 里面这个 create context 这个前面有一个 this 点儿，这个我刚才忘了加了，大家应该加一下，要不然的话 create context 找不着。所以加上 this 点 create context，把这个 this 点加上，然后保存。保存之后呢，我们在同步路下建一个 test 点 js。然后这里面呢，我们简单写了一个和之前的这个 conr test 里面就讲洋葱圈模型的时候那个非常类似的一个文件。我们看一下有什么地方可以不一样哈。第一个是引用 conr 的时候，我们就引用的这个刚才写的这个 like conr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我们在 conr 里面这个地方去 set response time 和 get response time 的时候呢。我没有这个 set 和 get 的这个方法，我没有定义，所以我们就直接通过这种方式来去做，就是直接去作为一个 key 来去做 response time 给它设置成一个好描述，然后这个地方就直接获取了，就直接这么做了。另外一个地方呢，就是 context 的 method 的 context 的 URL 以及这个 context 的 body 我们都没有，所以说我们就直接是用写成 context 的 request 的 method context 的 request 的 URL 还有这个。context request 这 end 就直接这么写了，就这么几个不同的地方，所以说大家自己稍微改一下就行了，也不是很麻烦。好，这样的话我们就直接去运行吧，然后 node test 这 js 运行完之后，我们刷新一下这个端口，刷新端口，这儿返回来是 this is like car 啊，正好是我们这儿写的 this is like car，就说明我们这个。官网推荐那个 demo 的这个中间件机制呢，我们在这个 like car 2里面就已经写完了。最重要的就是如何通过 app 点 yields 去收集，以及 compose 里面的这个 next 的机制到底是怎么实现。还有第三个就是这个，我们要每个中间件都要返回一个 promise 啊，所有的中间件都要返回一个 promise 才行。OK，那整体的这个 car 2这一章呢，就基本上已经讲完了。那我们最后做一个简单的总结。总结第一个重要的地方就是使用 async wait 的好处。首先，你要知道这个 async wait 怎么去使用，还要使用完之后还要知道使用它不使用它的好处。这个我相信大家在通过开发那个路由的时候就已经有了一个体会，就使用 async wait 的时候，这个路由会变得特别简洁，就是代码中没有那么多异步的回调，没有那么多回调函数，就是一行一行写，像同步代码一样。所以说，在这儿我推荐大家，只要是有条件，大家就全部都用 async await 去写一步，啊，绝对错不了。然后 car2 的使用，car2 的使用包括 car2 的创建，car2 各个插件的一个了解，以及各个插件的原理，这个我们都讲过，以及它如何去操作 session、release 和日志，还有我们说的那个路由，还有数据库等等这些。最后呢，你 car2 中间件的使用和原理，中间件的使用，这个最主要理解那个 next 为什么是通过 await 来调用，然后原理呢，其实就是。我们说的那三点，APP 的 use 去注册，然后通过 next 去一个一个调用，然后再通过有一个 promise 点 resolve 来保证每个中间件都要返回一个 promise 对象。OK，那这一节就讲完了。下一步呢，我们看一下，一直处于开发环境中和前端联调，但从未上线过，就是我们的代码一直是处于开发环境中。然后如何实现线上服务稳定性？线上服务稳定性是我们从课程一开始就说的，以及我们也说了 PMR 可以实现线上服务稳定性。那怎么去实现这个线上服务稳定性，以及它去怎么体现，具体在哪些点上，这个我们现在还不知道。还有这个 Nginx 在线上扮演的什么重要的角色？Nginx 在线上的角色呢，其实和前端联调的角色是一样的，它主要是一个派发的一个角色，就让我们的前端和后端有同一个入口，能同一个域，能不跨域就可以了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下一章主要讲一下这个线上服务稳定性和 PM2 的一个使用，以及它的一个价值。